雅迪尔这个品牌的话，跟别人比较大的差别性在于说，几个重点你记得，它是一个工厂直营的一个品牌。你工厂你有待过吗？你现在也在工厂这里知道，它是一个工厂直营的品牌，所以它这个工厂，也许雅迪尔这个品牌不是很久，大概3到5年这个之间，但是呢，它因为工厂直营大概已经经营了20几年，所以你可以让客人安心，说我们这个都是直接是所谓的自己的生产线，从国外进口的材料，然后自己的生产线，然后来帮你做服务，这就是属于我们系统家具的部分。那我们系统家具的部分呢，还有另外一个是外面市面上比较难看到的。目前来讲，你几乎可以说是台湾独有的一个技术，就是彩绘。那彩绘的东西，只要是平的东西，我们都可以彩绘。那它的概念其实我们讲简单一点点，但是你不要这样跟客人讲。但是讲简单一点的概念，它就是一个大型的列表机，然后用特殊的技术去把，比如说玻璃或者是我们的门板那样厚度的东西去做一些我们需要图绘的一个上色。你懂我意思吗？对，所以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是目前来讲，台湾还没有人主要在做这一块。对，那个机器跟相关的技术，公司也研发了很久，然后机器也是蛮贵的，好几千万。哦，所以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当然彩绘的费用一定会比一般的东西来的高价，但是呢，这个东西就可以让提供客人提供个弹性，比如说像你看那个宿舍的门，跟如果说假设你可以加一些你喜欢的图样，当然那些图样，老实说，如果说像 Hello Kitty 那样图样，我们也可以加，只是必须要有版权。那没有版权的情况下，原则上我们不建议客人这么做，但是如果他坚持要偷做，我们可以勉强满足他1、2个这样子的东西。但这个东西你自己要有心里把持，然后甚至是为你主管，你明白我意思吗？但是我必须告诉你，我们系统家具最大的一个利基点在，因为目前全台湾来讲，系统家具最大的品牌是欧德。对，但是欧德来讲的话，他们也跟我们很类似，他们有自己的所谓自己的工厂跟那个，但是他们的工厂的技术跟他的时间并没有我们来的久。所以呢，我们以前主要是工厂，他们主要做门市。现在我们自己要开始做门市这一块东西的时候，所以呢，变成说我们起步会比较慢一点点。那他们的品牌已经做出来了，那但是我们好处是说，我们所有的我们工厂的东西都很健全，工厂的整体的服务只要是外面做得到，我们都可以做，甚至外面很多设计师都是拿我们东西去卖。那因为我们工厂直营，所以我们一定比外面设计师再拿我们的东西去卖来的便宜。但是便宜多少，你不要跟客人讲，就是让他有这个想法就好了，他就知道哦，你这是工厂直营。一般来讲，我们买工厂直营的东西，这个概念就是会比较便宜，一定会比外面我们好。假设家具行、家具工厂直营的家具行，跟一般我再去家具工厂买的那个家具行的费用是一定有落差，因为我们一定要赚钱嘛。对，你要让客人知道这个概念，所以这就是我们比较大的利基点。那如果说今天客人一进来，我们一定是跟他先介绍，假设某某先生或某某小姐进来，我们就说先小姐你好，那有什么需要，我们为您介绍或服务的，家里有什么需要，比如说他假设要做柜子，当然就直接带到系统家具。那如果说要做到室内设计装潢这部分，我们也可以直接自己来承做。你明白我意思吗？然后你当然就可以把名片拿出来，就说比如说你是设计师之类的。当然，最好是不要让客人怀疑你的专业。不然，只要客人问你说你做多久，因为你年轻就比较容易遇到这个问题。像我20几岁的时候，他们客人也很容易问这个问题。对，那当然你就尽量就是看你要不要说一些善意的谎言，或者是你不说的话，看你有什么比较好的话术。譬如说，我们都是一个设计的 team。譬如说你主要是先接待，你后面还有一些，譬如说不管是主管也好，或者是你们有一个设计总监也好，这样的方法去让他知道。你只是一个接触的窗口，也可以用这种方法去跟他们沟通，你懂我意思吗？因为年轻比较容易有这个缺点。那像我现在30几岁，比较少客人会问这种问题。那他基本上问的问题，我也都可以回答出来的时候，他就会蛮信任你的。你明白意思吗？好，那我们再讲回来系统家具的话，就可以跟他讲，现在系统家具最大跟一般现在系统家具其实我估算60%到70%人大概都有听过这个东西。但是可能最多这些人大概有一些人是一知半解，那有些人是蛮清楚的。那你可以重新再跟他介绍一下，所谓的系统家具跟以前传统的，所以传统可能是10年前或20年前在传统不同的
以前传统木工要做这种衣柜也可以做，但是呢，以前传统木工在做这种衣柜的时候，我讲这句话你有听过吗？我听过。啊。反正传统木工的话，连把手都是他们自己拿。所以呢，差别在哪里？你要分析优缺点就可以了。差别在哪里？看不出来差别在哪里。好，我跟你讲，你现在记住我现在讲的每句话都是很关键，你不要跟客人讲。传统木工跟系统家具最大的差别，以前你要请木工或系统家具做一模一样这样的衣柜，大家都可以做得到，很简单。但是传统木工在做的话，它最大的差别性，第一个，传统木工在做时间比较久，因为它每一块板子都是现场切的，就像你讲把手什么的现场做的，所以它全部都是靠人工去做，所以它时间比较久。那系统家具来讲的话，它80%的尺寸在工厂就准备好，师傅来主要的工作是做组装跟细部的微调，所以它时间上会快很多。你明白我意思吗？然后呢，传统家具我刚才讲过，传统的木工在做的时候，它有80%的部分都是花在人工上面，所以它相对来讲，它的材料上来讲会没有用我们的系统家具那么好。像我们这个基本上都是进口的高密度的防潮塑合板，简称就是绿建材，就环保建材这个概念。那因为我们的话，我们师傅在现场施工的时间短，所以他的工资比例占的比较轻。假设同样是10万块的衣柜好了，木工可能花在工资上面可能最起码花6到8万，可是系统家具可能就没花那么多，你懂我意思吗？所以你可以跟客人说明说，基本上我们把用好的材料放在你家，那工钱你是带不走的嘛，工钱师傅做完就这样。而且呢，还有一个最大差别就是说，因为越纯手工的东西，它的品质的起伏会比较大。今天纯手工就像你画图一样，你今天在设计一个案子。你今天心情好，时间多，你想的比较细，设计会比较完整一点。可你今天心情不好，时间比较赶，刚跟女朋友分手或吵架，或者是刚被老板骂，心情很堵然，就随便画一画，这都有可能的，对不对？人就是这样子。所以呢，木工的部分来讲的话，它就很有可能就是说，今天当然他是老师傅，当然他经验很够，可是问题是他因为今天不管什么状况，身体不好什么，他都有可能会影响到你的品质，所以他的品质的控管性比较难掌握。但系统家具的话，大部分来讲都是工厂做好，机械去做，机械不会有情绪，所以基本上它品质在控管上会比较稳定。再来就是说木工的东西，它所有的东西都是怎么讲？它所有东西都是手工做的，所以万一这个东西坏掉怎么办？你可能叫木工师傅再搬一个锯台来，再重切这一块，然后再弄上去。就算有可能，你花的成本也会很高。但是系统家具的好处就是说，假设你这块坏掉啊，这块尺寸我抓出来，我请工厂做同样颜色的，送到你家来，帮你螺丝锁一锁 ，OK， 这块就很棒。这是系统家具比较维修上比较方便。那为什么系统家具看起来像木工一样，就是一样是跟天地壁都结合？那为什么它不叫木工，它叫家具？就是因为它可以跟着你搬家。你明白我意思吗？就是说，今天你住在这边用这组衣柜，你明天买了一个大一点的房子，新的房子，你觉得这组衣柜不错，要把它带走，可不可以？可以，但是需要我们专业的师傅帮你处理。那你差别就是，假设你这组衣柜花了10万，花了20万买了这组衣柜，那你到时候搬走以后，你可能花个2万或3万就可以把这些东西全部带走。你懂我意思吗？所以它叫家具。那它所谓的绿建材跟环保的一个概念，也有一部分在这里，它可以沿用。你明白我意思吗？那木工就没办法，木工基本上拆掉它就是要丢掉，当垃圾丢了。对，这就是木工跟这个最大的差。那当然，现在还会有人讲说，可是你系统家具价钱也不便宜嘛，那我去买现成，买现成也可以。可是现成有个最大的缺点就是，现成的东西就是这样子。假设我这个墙壁有300公分宽，对不起，你最多只能买到270、280，看它有的尺寸去抓，你不可能买到300公分起，因为买到300公分起，你可能塞不进去。然后它会产生一些缝隙，那这个部分你可以跟客人讲，你当然要便宜，可以去买现成的家具，但是呢，它一定会造成一些缝隙，而且在量身定做的这个效果上面会比较不好，那整体上来讲没有那么好看。对，类似像这样是以系统家具的一个好处。对，那系统家具是最入门的东西，所以这个东西你既然都没有经验，要先会这样就要先这个东西，因为一间房子在设计。配置最重要，配置没有设定好，
你说设计再怎么华丽，再怎么漂亮，这边的什么镜子，那边什么有的没的，什么七彩霓虹灯都没有用。你就要把空间配置的很好。哦，这边房间，这边客厅，这边什么？那房间里面这边摆床，那边摆衣柜，这边摆什么？这些东西配置好以后，你再去变化，说天花板要怎么变化，墙壁的造型要怎么去做出来，你懂我意思吗？这是一步一步来的，所以你就可以跟客人讲说，当然很多时候就是客人进来，你一定要先跟他有些互动，然后去探寻到他的问题。可是有些客人跟你不熟，他根本不会想跟你讲话，那你就必须要先跟他介绍一下这样的好处，因为他今天就算进来，不是家里要装潢，就是可能要买衣柜、买鞋柜、买书柜、买什么书桌什么之类的，对，你就可以用这种方法。那一般来讲，你可以从最基本的系统家具开始先介绍，然后他就说，如果我要改厨房、改厕所，可以 ，OK， 都可以。基本上我就跟客人开玩笑讲一句话，说除了盖房子我没有在盖以外，基本上应该都差不多。对，所以差不多是这样。然后系统家具